今天刚好12月20号，见证他们20周年。希望 KTP 在未来的日子一样顺顺利利，离百年企业只差一个80年。希望到时候还有机会再见证 KTP 的百年企业。恭喜 KTP 成立了20周年，希望它可以在未来更加壮大，发展到越来越好。KTP will be the biggest firm in the town, but we can be the biggest firm to grow our future. I may be strict, my temper may be bad, but hopefully you guys understand.今天是 KTP 20周年纪念，祝 KTP 接下来生意越做越大，越来越好。也希望 Mr. Cole、Mr. Teo 身体健康。非常感谢 KTP 这次的邀请，这个20周年庆对我来讲也是非常有意义。KTP 是我出社会后的第一间公司，在这里希望 KTP 可以再拼多另外一个20年。恭喜 Mr. Cole、Mr. Teo 今天能够庆祝他们20周年的庆祝会，那希望你们在未来的日子能够更上一层楼，更进一步。